世界万项台，拢伫台湾新港界，欢迎收看今日节目，我是赵茂民阿兔啊。观众朋友，昨投票日是好天气，咱看到台中第2选区立委选举，民进党林静怡当选，咱敢是会使讲，这个中二选区的选民结构有咧转变。另外，咱看到台北中正网甲林聪做委员的罢免案无通过，不过同意犹原是较大无同意哦。这个罢免的决定敢有爱收？会使讲，这2场选举吼，民主进步党拢是规党聊落去。过去年12月到今年正月2场选举，民进党拢赢，对今年年底的选举有啥物影响咧？咱今仔日做伙来讨论。小介今仔日现场来宾邀请台北海洋科技大学通识中心吴建中副教授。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邀请国政基金会李正修副研究员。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邀请国民监督国会基金会张凤林执行长。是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大家好。是观众朋友，咱来看，伫中二选区的选举，林静怡当选。伊当选的原因是啥呢？到底是因为眼价这个房地产乌落无济的代志拢无讲清楚，还是因为中二选区的选民结果有咧改变？吼，另外，这个中正网甲林聪做委员，伊失去互这个罢免的这个决定救掉，这个决定敢有需要修改？另外，第三，咱看到不管是民进党、国民党，也是其他的人吼，拢有一个话足趣味，因拢讲到家动定罢免哦，公投加的这个战法，敢是已经进步啊？咱今仔日要来讨论，咱先来看昨投票的结果，做阵来看。台中二选区补选由民进党林静怡胜利，各甲国民党颜宽恒有大差距。这摆投票率超过58%，比单票为罢免案较悬。学者分析，真侪人因为对单票为感觉可惜，产生危机感，加上选区结果改变，外来人口加少年选民拢来投票。我觉得民进党在整个公投之后，然后把中2选区的补选拉高成是一个总统大选的规格，请全党之力下来做辅选跟宣讲，那这个也是会让很多中间选民，让很多民进党的支持者愿意出来投票的一个原因。新友中分析，这代表规个地方派系较无力，传统的眼价组织动员出现问题，互台中地方政党阵容出现改变，冲击国民党。另外，自控制台中市长选举，因为台中市长罗秀燕这摆保留切割颜宽恒，对选情影响可能有限。现在看起来，整个补选的过程，他也是比较选择保守，或比较选择保留一些切割，所以我觉得可能在现在评估年底的这个选举来讲，不能说没有，但是可能对于卢秀燕个人的这个选情来讲，影响还是比较有限一些。那现在会不会变成是一个这个怎么讲，就是骨牌效应？对于国民党的来讲，那可能有很多这个不管是县市长也好，县市议员也好，接下来年底的选举都要重新去思考要怎么去打这个选战呢？民进党伫中二选区胜利，台北中正网甲区无党籍立委林聪做的罢免案也无通过，两区拢伫府院党全力支持之下有好结果。学者分析，连续罢免案确实互民众感觉疲劳，也反映伫投票率顶悬。未来是不是伫罢免看站做调整，应该思考。长远来讲，可能大家会觉得说，罢免毕竟还是蛮那个会用到很多社会资源，然后那是不是说，这样的罢免案，可以用更严谨的方式哦。蔡高鸿分析，这摆林聪做罢免案虽然无通过，不过同意票比无同意票较大。林聪做确实伫地方有一寡问题要解决，赛期是不是加入民进党，将影响民进党伫地方的布局？不过国民党未来要提回中正网甲区也无乐观。记者综合报道。好，咱先来看中二选区的补选。中二选区补选的结果，咱应该安怎看呢？罗教授。是，咱讲咱民主政治有一个常态，这选举啦，这个物件。但是咱这几档内底，咱看到这有一寡较奇怪的所在，比如讲罢免、补选、公投，这个民主的活动，应该是来补充选举民主的不足。但是咱看到这几档内底，其实为
进前为高雄的迄款罢免案了后，一直到即桃园的议员的迄款罢免，一直到咱看到中二选区的即个罢免，即几个罢免案了后，咱看到包含补选内底，其实咱有看到几个应该爱看到部分，头一个就是讲。咱咧讲罢免即个定数，其实伊是有一个紧急性的部分，也就是讲爱补充迄款选举民主的不足的所在。但是咱看到即摆即个伫咧高雄迄个罢免案了后，其实不管是遍地即种罢免的迄款公道的活动，一直伫咱台湾的迄款地方政治内底一直咧散开，散开来了后，大家都在思考一个问题：这到底是为什么原因？其实咱看到的，其实不管是咱不久以前的迄款四大公道，还是咱看即届迄款中二的选区，啊，甲中正艋舺的选举内底，咱其实看到是迄个在野党伫迄款选举的策略内底咧看的时阵，因为因家己的迄款政治的胜略，即个胜略内底，咱看到是讲，看到好败的时阵，就敢若食着甜汤的时阵，啊，就想要继续搁甲拼落。啊，但是咱看到即种迄款动员的部分，实在是吼，咱看到，其实咱看到。到底地方政治到底是啥物？咱看到是讲，到底咱对民意代表伊的服务、伊的迄款专业到底是啥物？其实咱伫去届选举内底，咱看到咱民众也好，政治人物也好，啊，拢有一种无共款的迄款思考出来。这是头一个。第二个，咱看到讲，即两党内底其实有足侪场的即款罢免案出来了后，啊，到底要安怎动员？要安怎对？要安怎做？迄款？对即个候选人来做一个定个检验，咱其实看到的是讲，对候选人的检验的部分，迄款罢免方比反罢免的即个一方来讲，反罢免的一方是较弱势的部分。但是咱看到的是讲，伫即几届的经验内底，咱看到，若是讲迄款反罢免的一方是较迄个有主动去防守的部分，伊会较容易会较容易过关，但是单笔为输去呢？对，啊，为什么会输去？因为咱看到是讲，伫迄个单笔为即个部分内底，到底是要热战还是冷战的部分，在选择的时阵，抑阁无法度遐尼直接，吼，这是一个部分。所以咱看到包含即个迄个林昶佐的部分，咱就看到讲，伊伫第二阶段的时候，伊就决定要正面应战，吼。啊，咱看到中二选区的部分内底，民进党嘛是规个直接。咱看到是讲直接几个聊落去，啊，为什么安尼？因为咱看到民众对于这活动来讲，其实伊想要了解，伊嘛想要知影讲，到底谁会有这场罢免，谁有这场补选？啊，对于这政治人物来讲，经过一个检验来讲，其实咱嘛看到安尼部分的迄款检验的所在。是，就是较早食甜汤，即马即到他着铁棒。对。啊，安尼请教李老师，对你来看。这个结果安怎来了解的？这确实啦，因为大家吼拢甲这届补选，还是讲这个罢免案吼，当作是年底这个地方选举的这个要安怎讲，这个前哨战。哦。所以变讲，不管是国民党还是执政的民进党吼，这届其实拢有家己的这个策略，这个选战的这个策略，因咧做。哦，譬如讲，对民进党来讲好啊，因明明知影讲吼，这届这是一个补选的尔，其实对因踮咧立法院的这个多数来讲吼，其实无影响。问题咧，因为因想到是讲年底这个台中这个所在，因要安排这个市长候选人，啊，甲安排这个市议员，所以对因来讲，因必须踮咧即阵，吼，做一个清楚的表态，变种。那万一那输，对因年底的这个选举，台中的市长的选举来讲，正有一个冲突啦。哦，这来讲一个冲击，一个冲击。啊，当然啦，对国民党来讲，这嘛是同款。因为你讲大家拢知影，这个严宽恒的严清标因囝吼，严宽恒必须要去承担严清标过去所有的一切。哦，就是即摆一直逼出来代志。嘿，所以变讲你讲房地产啦、土地啦，种变讲伊即摆是一个选举的人，
比如讲伊爱承担所有因老爸进前所有留来不管是好诶歹，伊拢爱承担嘛。是。所以比如讲即届伊面对这，伊当然希望讲甲即个两个即个对决吼，即个竞争吼，降低到地方。哦。吼，对地方来讲，那地方伊会感觉讲，我有在地即个经营的一个优势嘛。是。啊，问题对民进党来讲，伊就毋是安尼想，就像我头讲的，伊准备是甲即个补选当作是年底地方选举的一个前哨战。是。所以变讲，因爱拍咧水，因对年底的选举，因就较有信心。是。一个是对在地来建，一个是用全国来建。对，所以因为这个选战的选择无共款，是有今麦的结果。啊，即摆国民党输去了后，因会安怎来面对讲，这都是可能会影响到今年年底的选举。当然啦，对国民党来讲吼，当然卢秀燕上尾一暗徛出来，吼起来支持伊。是。当然，伊家己的即个领导的即个特质，啊，甲伊家己吼踮咧台中经营遮久，是的即个方面来讲吼，即届的选举对伊来讲，即届补选对伊来讲，确实有一点仔影响。问题我想影响无遐大。哦。伊主要是吼，慢慢啊，甲地方慢慢啊，搁甲调好。是。因为即摆到年底差不多有10个月嘛。对。啊，国民党一定会提名伊。一定会提名伊，所以来讲，伊若个甲地方吼，大家拢瞧好，比如讲市议员啦，吼，啊，甲国家地方即个代表啦，大家拢好，对于选举来讲，影响其实无遐大。哦。问题就是讲，对市议员来讲，就较影响。是。免咱讲，因为市议员，大家拢知影嘛，市议员其实拢忙，除了市长，过来就是立委嘛。对。啊，即马立委即个实施，民进党提起啊，嘿，去民进党提起。民进党当然已经会尽全力，把伊的资源投咧这个所在啊。哦。所以变讲国民党踮咧这区的市议员面对的压力会愈较大，是愈较大。是。金民你安怎看？其实咱即个选举，我感觉敢若在照镜共款啦。咱应该登去进前的罢免的部分啊。阮进前的节目咱嘛讲过，咱讲陈表为咱当初甲罢免的时阵，你若定即个标准，你摕1000块去拍电玩袂使。是。你即马安尼吼做即个代志，安尼拢袂使。那以即个标准，咱想用即马来现行来做一个对照，就是讲啊，你严关行，你做你家族所做这部分，就像咱头讲着，你拢概括承受啦，拢讲会好会歹，你袂使闪避啊。你今仔会使坐即个位，啊嘛是恁厝的，恁爸叫严清标，你严立明会使做副议长，敢你家拼，还是你的家族叫严清标家族？其实这就咱讲，这是一个事实啦。所以你当初若以即个标准来罢免，坦白讲，迄阵啊是独立咧选举的时阵，你讲你片仔较大，我看较袂顺眼。啊，你若爱讲话安尼，支支出出，啊讲话无清楚，我感觉做立委袂使安尼。你若看一个人无问题啦。啊！你若当初用安尼标准甲罢免，大家嘛会甲伊检验讲，啊，恁迄个党毛片仔较大，毛讲话支支出出的，啊，你若用这做标准，啊，恁有偌侪人爱去用罢免，所以拄好即届不管是进前啊，咱讲陈表为的这罢免的理由，啊，即马来对咱严格伊即马伊所做即个代志，啊，甲咱看到啊，咱讲到这 Freddy， 咱看到即个林昌所伊要用罢免的理由。我刚会使讲，即个嘛是咱讲到咱讲较中间的即个选民，我感觉嘛是一个思考啦。就是讲，你若要共罢免，你应该爱所有的这标准爱较一致的。所以你要讲起来，即个即个选举有要行即个咱讲过去罢免的公道无？真歹讲，因为咱若看顶边罢免同意的即个票数77000。确实，咱讲迄阵啊是超过无同意的，但即届咱看到第即个严宽仁已经家己是自率出来哦，嘛甲得到8万票。啊，另外一边你讲当初即个无同意罢免的，伫即届当要甲2万票、万几票，所以当然咱拢讲好话，只是为即个即条件来看。确实，你一开始你就一寡策略提名，咱讲就真大的即个问题啦。所以以我来看，我感觉即个罢免甲即个补选，拄啊是一个对照一个镜啦。
你若当初是独立，你讲我今仔日来罢免这你好甲歹，咱就无问题。啊，但是因为这有一个故事对你讲罢免，你搁杀这种搁无讲甲搁大争议要讲起来。那当初安尼爱叫罢免，你即马这种代志你搁敢出来选？这规个我就讲，你要毋则讲国民党啊，到最后因讲因的问题是无团结，则安尼。迄对啦，无团结绝对是一个原因，但是为什么大家唔敢团结？大家各有迄个你要讲起来，反正足侪前人，各有迄个良心，感觉讲安尼袂使。伊会感觉你国民党明明有遮侪遮优秀的人，为什么一定爱杀即个遮尔啊大即个争议？所以我感觉即届选举，当然当初足侪人认为讲，是毋是咱地方派系乌金政治有办法伫即届来做一寡无共的选举无？啊，当然这是一个甲一个案啦。但面对有可能伫其他台湾。其他的所在地方的派系无一定唔对啦。你讲咱民进党你嘛有啥物派系啦？咱咧讲的当然是讲即个派系是为做较好的，为民来服务。啊是咱讲的，有人讲是有人为这片土地，有人是为着家己的土地，一直无相共款的。啊，所以你若讲真是即个派系是为咱的土地，毋是为家己的土地，毋是为家己的即个土地啊，搁有钱。当然咱民众的感受无共款。啊，所以这我想。不管倒一党啦，咱当然希望这个选举的部分是愈来愈好啦。只要无买票、无做票，我感觉拢是台湾民主的胜利啦。另外一个部分，我感觉卢秀燕我的看法较无共款是，目前为止无大伤，但是未来有可能会大伤。会大伤未大伤，就是即马煞要安怎处理。大家定咧讲穷寇莫追啦，已经输啊一届输两届够忝啊。但是歹势，伊的代志佫还未解决，即个代志毋是叫做政治恩怨，还是窃占国土，这代志你要处理无？卢秀燕，你即马你第上后一暗，你有徛出来甲举手，讲这最好甲支持，啊你煞来，你要继续甲支持无？你若无处理，会影响到卢秀燕家己。这一定会出代志，所以我讲。可能伫即个选举本身，有人讲严宽能严家嘛，希望卖做政党对决。啊，所以好啊，但是你的策略是安尼，但是卢秀燕你那个年底，即个就是你直接爱去处理，所以我必须讲，即个选举无结束，佮也未结束。那你认为结束唔对？啊，那认为讲啊，卖个秋后算账，这嘛唔对。我讲过，这唔是秋后算账，这是有足侪违法的问题，这绝对有人会佮继续佮追。啊，那即马做这个地方官上重要，这卢秀燕你若无来处理，未来的重伤我感觉就会搁较大。正如你讲的，我小可好奇吼，都是台北还台北，啊台中还台中，啊投票的人都无共款，两边的人敢真正会甲两场选举合做伙看？我讲过，这应该是咱讲中间的选民啦。当然，咱咧研究的人，老师应该拢知影讲，到底台湾有中间的选民无？这真歹讲啦。当然看什么款的这状况啦。但是我必须要讲。咱台湾我相信也是有一定的这个比例的人，咱会去看这个代志来做这个思考啦。就讲你若甲我罢免的理由，我头讲过，你若甲陈柏惟单独来看好坏，迄是主观的。他们讲，咱3个人、4个人讲的拢无共款。我感觉这好，啊，但我感觉伊歹，就是咱讲这个单独来看伊好甲歹，咱做开比较。但咱4个人摆做伙，你讲你较悬，伊较低，伊较低啊歹势，你嘛我较低歹势，两个人佮比我较低，啊那我有罢免，因两个人是爱罢免。我意思是讲，即届选举拄是做比较的过程当中，就足明显讲，啊你若当初用这标准，所以我定你讲朱立伦若要讲伊上大，你讲当然这是政治，但我讲朱立伦上大的问题是，你的标准咧改变。你若当初用30，咱你总咧笑讲，你若讲没有提案，没有什么注意，这样子叫做要罢免，大家讲生笑讲，你会动到几个人是安尼呢？你是要先甲罢免？你这绝对咱即马咧讲，以前讲，咱讲法家湾啦，即马较爱讲回力标啦，即马你写出个物件，你转来你连要着搁弹着你家己，我感觉这就即个选举较明显的即寡问题。是，观众朋友。咱来看一个趣味的数字吼，伫2016年，毋对，2020年，陈柏惟选赢的时阵吼，伊是赢颜宽恒4600外票，啊，结果伫旧年用罢免掉。即马补选内底，咱看到林静怡选赢颜宽恒7800外票呢。这个补选煞颠倒赢愈济，而且为赢4600到赢7800，这是成中要7成哦。吴教授，你安怎看这个数字？
是，咱看到吼，即届当然伫咧规个民进党安尼累甲林静怡斗相共的情形之下，推出安尼的选票，真正是无简单。为虾米无简单呢？咱看到头一个部分是讲，咱陈柏惟甲伊的迄款选票完全转移互迄款林静怡的部分，尤其是咱看到吼，即届罢免案的部分内底，其实咧足侪迄款无正当的理由，严加引导的，不管是土地也好，捷运也好，拢总去用编出来检验的时阵，你就看到讲，其实选民为虾米爱出来投票，为虾米会出来投票的部分，其实吼，即个票数。严格摕到8万票，差不多甲因兜估是差不多的部分。但是原本亲像民进党因大概是估伫5左右的时阵，但是尾啊严格到底有法度投偌济票出来，因大概有估着。但是对林静怡即个部分的迄款选票到底会出来偌济？尤其是吼陈柏惟去安尼去用罢免了后，其实对足济迄款少年人来讲吼，其实因甲在地迄款地方。其实有是无共款的看法的，为虾米？因为咱对一个政治人物伊的迄款要求到底是啥？你亲像陈柏惟，其实伊是过去有迄款全国知名度，嘛有全国议题迄款能力。但是对着即款艰苦的选区内底，伊选赢了后，伊到底是爱留伫地方较做服务较好，还是爱伫中央来找迄款议题较好？即两个要找到一个平衡的部分。其实咱看到是讲，顶一个迄款罢免案的时阵，到底是要热战，还是迄款就是讲较放互较低安尼好过？其实咱看到，不管是进前的案，还是即摆案来讲，其实选民拢已经感觉到一个部分，就是讲对罢免也好，投票也好，只要是投票，拢一定爱踊跃行出来。安尼较有法度，甲迄款正港的迄款老百姓的心声真正来讲出来。所以咱看到选举的特例变了无共款。第二个，咱看到严格是安怎不爱互这国民党中央去徛台也好，还是安怎？其实你会看到伊咧算的是讲，你国民党来徛台到底有加分还是无加分？这对伊来讲，伊是一个足精确的一款计算的过程。当然伊嘛无希望讲变做即款政党的对决，但是咱看到。这场的选举其实已经早就注定是伊款政党的对决。为什么？因为进前迄个伫罢免案进前，为什么国民党要杀公投案？为什么要杀罢免案？就是为着因的党主席的选举嘛。伫咧党主席的选举内底，你亲像四大公投，这是中央甲地方的议题结合。这款地方的这种迄款。组织动员来讲，对党主席来讲，迄是伊未来，伊若要年底迄款2022的迄款高校伊的选举内底，伊是要绑做伙，这是因非常重要的部分。所以严格，也是讲其他的地方派系来讲，其实拢是迄个党主席想要去诱的这个部分。就是有即地的所在，大家拢看到要去诱这地方派系的时阵，你就看到吼，这。大家迄款党主席伫即地的时阵，就是袂记伊家己到底是徛伫啥物位置。尤其是吼，咱嘛知影即场的罢免，即场的补选内底，其实伫朱立伦的认上，但是即场毋是伊讲的出来。但是伊作为一个党主席来讲，伊到底伊爱承接过去的任务，还是讲伊应该爱有一个？迄款防火墙的这种概念出来，到这咱看到，你像大家拢讲希望到这为止，但是四大公投输了后，到底这国民党还是在野党，因有这种到这为止的这种想法无？这是咱看到吼，这虽然是地方政治，但是咱看到一点看迄款选举来了后，其实老百姓也忝嘛。其实咱看到地方的选民嘛，拢已经就看清楚尴尬的迄款所作所为，所以咱看到讲蓝绿的迄款政治版图是其实无差伤济，但是颠倒过来就是讲，咱有法度去引动这个政治版图的部分，这开始咱家己爱想的部分。是，李老师，王老师讲到这个国民党的思维吼，都是推这个公投、推罢免，甲党主席选举有关系。咱嘛看到这个发言人讲。承接过去的任务，这就是公投吼罢免案，这款无用的状况，敢会影响到朱主席的这个地位咧？当然啦，即届大家拢会甲即个去年底迄个公投案无过、无通过，甲即届吼补选甲罢免案吼，实力吼，拢算踮咧朱主席的头壳顶吼。一定，大家拢安尼，因为即马。
做主是伊，伊就头人，系做头人嘛。啊，我安尼看啦，像第一个，因为吼，即届即个台中即届的补选吼，伊甲即个严清标，因甲颜家是安怎去要安怎去算吼，要安怎拍即场即个选战吼，因可能私底下有咧看，有咧讲，所以到尾是毋是颜家决定用即个因在地的力量，家己用在地力量，尽量卖甲变讲升高，变讲一个蓝绿对决。是，吼，这是毋是因为你决定？这我当然唔知影。问题我咧想，有可能是安尼啦。所以变讲，即届即个国民党的党中央吼，无全力，并无全力吼咧做选。若是即款的思维，张暝这个朱主席无出现，这嘛袂当甲怪伊呢，因为这都是制定，都是上好的。这有可能是安尼啦。啊，问题因可能是讲，可能因一开始咧算票的时候，有可能讲输可能袂输伤济。哦。所以迄当阵大家想讲，若袂伤济，其实大家就讲，可能就是讲尽量莫甲变讲即个蓝绿对决的时阵吼，是投票率袂遐悬。那袂遐悬，即个在地，即个颜家在地优势就会出来。是，因为我有看到一个报道嘛，就讲，那投票率超过5%的时阵，民进党的林静怡一定会赢。哦，一定会赢。因为表示讲有足侪人为外地转来投票。是，吼，赶转来投票。是。啊，若是5%，甚至5%以下。对严宽恒有优势，因为变讲在地人家己咧投啊嘛。对。吼，因为你应该故意两个得票率来看嘛。前一届2020年吼，两个即个严宽恒甲陈柏惟两个差不多拢有10万票啊，对不？差不多拢有陈柏惟11万嘛，然后严宽恒10万外嘛，10万桶嘛。啊，阮即届差不多两个拢落去差不多8万。对无？所以表示讲，其实足侪人其实足侪原因，都无想要投嘛。因为想讲，当然啦，可能因为罢免、公投啊，搁过来补选，大家已经忝嘛。是，大家已经忝，而且年底过一个选举。哦。啊，变讲大家看，为自头到尾，逐工，毋是咧罢免，啊无就是公投。是。啊，无就是补选，伊咧选举足忝的，大家拢忝嘛。所以你若用即个角度来看吼，变讲中台北即个中情网架即届罢免案吼，变讲大家嘛是感觉忝啊。是，已经免怎讲，大家已经无想要搁继续踮咧设林拢啊啦。是。因为大家逐工咧看就是讲后要罢免啥，吼，还是讲逐项拢做无好，像张老师咧讲嘛。是。你若标准放喺遐，大家看会到。问题大家不管是民进党、国民党，大家标准变来变去，是变啊选民拢已经忝嘛。哦。所以变讲，即届罢免案的话，看起来确实啊差一点嘛。林昶佐渐渐要走路啊。哦。你会为网架加中正区的即个得票率来看嘛？是。因为大家拢讲嘛，网架是较偏民进党这边，是问题。这届投不同同意票的，网架3万6哦。老师，这咱小等的来专门来讨论这吼，请教执行长吼。老师讲，这个李老师讲到出外的票，甲这个在地的票，对这个选举影响真大吼。啊，做立委到底是应该顾地方，还是去中央开会？这爱安怎来平衡？当然，阮头先咱要上节目，咱嘛咧开讲啦。这我知影理想甲现实有差别啦。就讲咱若甲一个政治吼，咱一个国家比有一个公司，大家拢知影，你做事拢知影，你公司有总务，有做会计，你有做这业务，有做客户，大家分工好。啊，若做总务，逐工咧做业务，啊，做总务的人，逐家走去其他做客户，我讲这个公司就乱啊。原本咱的政治，照你讲，做立体拢有，比如讲。咱若政交啊，我讲比如讲袂通，我定咧问讲，政交袂通，这毋是爱找里长，
啊，里长若无去，人唔知走倒去。你嘛有足侪议员，即摆复数选区议员上无每一个所在无共啦，一定超过3、5个议员会使来找。议员若无做好，嘛有县市长，嘛有乡镇长来做处理。因拢无处理，嘛有搁有咱讲着在咱讲着中央嘛有咱讲相关的单位来做处理。是，照你讲，这是一个分工，咱希望是安尼啦。所以有定咧讲，你叫立委咧做里长的代志，立委的代志都无人做。咱一当有2条的中央政府总预算，甲5条的国营事业非营业基金的部分，另外伊搁爱搁决定这个法规，搁爱搁对咱这个机关的人事同意权，伊哪有用去跑红白帖？你若做这个叫立委来做里长的代志，伊就无办法有人伫中央做搁较好的法规。你若定你嘛讲爱法规哪安尼定，你莫骂，你就叫你的立委逐工走红白咱讲红白帖啊，伊根本无时间啦。所以我感觉这是咱趁这机会，我以咱公督盟的公督民的角色，咱当然希望讲，大家应该好了解讲，你到底选立委要来做啥物代志，你应该知影伊主要任务是啥。我还是要强调。恁每一个县市有一个最大的头人叫做县市长啦。你讲的即马咱生活的代志，拢照你讲，伊就爱来解决来做解决。那即个立委讲，我迄个桥是我争取的，你就爱去骂迄个县市长限慢啦。那毋是县市长咧开中央政府甲咧行政院长开会时讲，这是我甲行政院长争取的，我做一个县市长来做。我讲台湾确实有足侪即寡问题啦，咱当然嘛希望讲后摆即个部分透过咱即届的罢免，若搁听着讲，因为无伫咧选区看到伊，当然啦我感觉这是一个笼统的说法，但是因若伫咧选区里要看到伊会使，上无基本上你嘛爱伫国会看到伊，无你选伊来做国会议员要做啥物代志？是。观众朋友，咱过来看吼，伫2016年的时阵，颜宽恒是赢立委的选举，不过伫迄摆吼，伫5个区内底，不管是哪个赢还是绿的赢吼，拢无超过5成，伊的得票率拢无超过5成。不过伫2020年甲2022年，陈柏惟、林静怡赢选举的时阵，因拢是逐区拢超过5成。这敢会当来讲，这个选民的结果小可有咧转变。李老师，这确实啦，因为大家拢知影嘛，选民慢慢的有自然死亡。在地一定有自然死亡。是。搁有外来搬入来的人。是。若安尼咧看时阵确实讲对这个综合选，咱就用综合选区来看这确实为2016年甲2020年再来比较，这4年的时间，颜宽恒的票确实已经有一点往下走，渐渐在减少，已经在往下走，是，确实讲，变讲你用在地的这个力量，其实敌不过甲外来的这个抗衡啊。是。而且足侪人是讲。这届颜宽恒甚至踮咧大家的大本营刷落拢无赢，拢输。我咧想伊可能一开始就讲，我刷落若大赢，会去补其他，其他区我输去的。是。问题即届开快，伊可能家己嘛会惊，就是讲家己大本营拢输。那家己的大本营输的时阵，你别个所在就确实。真歹挽回啊啦，是真歹挽回啊。是，所以这届当然看起来，确实比迄2年前伊的输较侪，2个比例来讲，为差4000外票，即马比差要到8000票嘛。是，对颜宽恒还是讲对国民党来讲，确实是一个警讯。确实是一个警讯。是。因若4年，你免讲4年，2年后。立委选举，国选的时阵，那国较选，那即届若无讲，譬如讲像张老师咧讲的，眼界若无紧甲伊即马土地、房地产即个所在，即个问题讲个清楚，是处理好势，是2024年人阁要出来选，同款的问题你嘛会拄着。对无？你若讲处理好，咱莫讲桥好。处理好，处理得清气，大家看到的时阵，可
可能到时阵，感觉你有诚意就可能我无关。是。吴老师，若讲到，若是2026年来选的时，毋是2024年来选的时阵吼，民进党要爱甲即时留咧。伊的挑战是啥咧？我想吼有两个部分，咱我嘛讲着吼，有全国知名性的迄款立委啊，咱看到陈柏惟、林静怡拢有这种条件，即摆已经是全国知名度足悬。但是吼回过头来讲，其实民进党若要伫中二选区会当继续连任，甚至于扩大伊的影响力来讲，迄款选民的服务一定爱做，但是选民的服务绝对毋是干那走红白贴啊尔，要安怎互迄款即届选民对有比如讲交通建设也好，还是迄款地方的发展也好，到底是啥物迄款愿景爱讲出来？这是头一个部分。咱第二个部分，咱看到即届陈柏惟甲迄款林静怡，因的合作其实是非常的密切。尤其是咱看到就除了沙鹿区以外，亲像乌日，其实这个所在已经搬足侪有咱附近的，比如讲中华也好、南投也好，啊甚至桃竹苗也好，拢入来这个所在。其实咱看到迄款外来人口已经互原本即个足传统的迄款地方的所在，已经有做一寡改变，也就是讲有一寡少年人迄款移民入来，等来即个台中即个所在，所以咱看到讲选民等咧改变，所以伊的想法、伊的要求嘛在改变，所以咱看到顶下陈柏惟选了袂歹，少年仔支持，即届林静怡嘛选了袂歹，其实少年仔嘛拢徛出来，啊，所以咱看到讲，等讲地方的票来讲，要安怎会当去做更较侪服务，啊嘛会当伫迄款全国的迄款影响力内底，会当有会当继续有伊的知名度。这是迄款未来民进党伊爱去思考的，因为这两个真正是足困难，尤其这是一个足艰苦的选区吼，这毋是足理所当然一定会赢。咱看到陈柏惟赢的时阵，迄嘛是逐个目镜拢落破的。所以这届林静怡会当赢，虽然是赢，但是嘛无赢到遐尼理所当然的时候，选民的服务在地经营，这我看哦，说来不管是民进党也好，啊是台湾基金也好，因拢是爱合作来做这款的迄款经营甲地方的部分。是，有影吼，观众朋友，咱即摆来看这个中正网架的罢免案，到底来看。罢免投票无通过，林创造等来到立法院，民进党立委陈廷辉看到伊是特别甲让一个表示欢迎。林创造经过其他立委办公室门口的时阵，毛助理来向伊拍招呼，恭喜伊通过这一关。林创造表示，下来要继续扮演好中正万家区的立委角色，未来敢会加入民进党的相关的政治议题，伊拢无愿意回应。如果我们要进入另外一个这个关于政治，不管是下一次选举的讨论，或是政治计算的讨论的话，其实整个社会都会是浮动的。整个社会浮动的，不外乎就是会让这些想要去挑起仇恨、挑起对立的，就有机可乘。在选区的经营，到底是他的加入与不加入怎么做是比较好？我相信他自己会有一个选择。台北市的中正万华区域，认为他是民进党的立法委员，比认为他不是的人可能更多，所以我想应该马上就会成真。这个罢免虽然是无过关，不过同意的票是比无同意的票更多。发起罢免的钟小平认为，国民党未来还是有机会。嘛，民进党立委认为讲啊，这嘛反映出台北市还是拿大一点。板块已经改变，有了非常好的进步。这次可惜中正如果多投一点就过关了。国民党要更团结，我们努力下次再把立委拿回来。很显然的是，国民党还是有很高的基本盘。如果我们执政党没有好好做，其实罢免跟公投都是很容易被国民党闯关的。这一点是随时提醒我们要洁身自爱，步步为营。另外，这届无同意票，甲同意票差要1万外票，是不是民进党的基本盘无开出来？对着发出动员令的总统蔡英文来讲，后蔡英文时代的权力掌握是不是有所变化呢？郑文平回应表示，民进党对着罢免案因贴的有真侪，像讲或者罢免的力度卖过伤悬，或者同意票是无法度过关，嘛是其中之一。袂当干那为无同意票票数来过度解读。记者张志雄、陈信良台北报道。观众朋友，咱来看这个罢免的这个战争吼，第一场是韩国瑜的罢免，伊这个号定是57万票，结果伊红罢免得到93万票，这个争差是真大哦。这个
上尾一场就是林昌佐这场哦，伊无通过，离这个罢免的核定是一点点啊尔。咱安怎来看这个为韩国瑜开始到林昌佐这个罢免的这个战争？郭教授，是咱一直来看吼，就是讲，其实这几场的选举来吼，即讲罢免的选举，其实咱看到哦，伫迄个伫韩国瑜的时阵是通过，然后迄个王浩宇的时阵嘛是通过，但是到迄个高雄市议员黄捷的时阵，就已经是无通过，伊是一个无党籍的迄款议员，但是到迄个陈柏惟的时阵，伊嘛是一个基进党的通过。啊，但是咱看到立委林昶佐的这个部分，其实伊是一个无党籍的部分。啊，就是因为无党籍的这个立委也是议员，其实咱看这中有一个转变，就是讲原本头前你包括高雄市长韩国瑜，伊一开始伊因为咱的制度的问题，伊感觉吼较掂，较莫出声咧，较冷淡即个选举，就应该就会互即场的选举会当度过。结果无想到，迄款讨厌伊的人遐尼济出来投票，这是头一个部分。第二个，咱嘛看到伫桃园市议员王浩宇的所在，其实嘛是即个情形。所以咱讲到迄款报复性的罢免，就是为遮开始的。但是咱看第三场黄捷的部分，就已经开始有一寡改变啊。迄个时候黄捷就毋是讲掂讲无爱去反抗，也无爱去替家己来做迄款反驳的部分，伊有去讲家己做啥物，啊替地方服务啥物，争取啥物。所以咱看到就讲，迄款选举的策略吼，尤其是因为咱选举迄个罢免的制度的问题，所以有迄款无共款的改变。为即场了后，就开始有迄款正面来应战的部分。但是到单撇位的部分，其实因迄个时阵之前家己讨论的时阵，到底是要正面应战，还是讲掂安尼互让伊过的时阵，时间是从已经是较袂赴啊。但是咱看到林昶佐的部分，我必须要讲，伊伫第二阶段，就是要罢免伊的即方吼，伊要去迄款中选会去补件的时阵，伊就已经讲，我要正面赢战这部分。所以选举的策略是无共款的，伊是足正面去赢战，这是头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我是感觉吼，伫中正艋舺区吼，尤其是国民党朱立伦主席出回来了后，伊的东洲计划吼，伊即迄互足侪人感觉无啥会当同意的部分。为虾米？因为伊互足侪争议的迄款向开除的也好，还是向迄款离开国民党的也好，你透过这个计划想要转来国民党，啊，即个领衔的即款领衔人来做即款有迄款来激励大家迄款支持的时阵，你有看到其实在地迄款议员，其实对即个领衔人来讲，其实是拢无啥去甲动员支持的，这是头一个部分。为虾米？因为伊后壁这公民团体已经去互足侪人讲，迄毋是公民团体，迄就是迄另外一个议员所动员出来的部分。所以这变做共党议员无啥支持。但是咱看了 Freddy 的部分，就较明显哦。在迄个中正艋舺的民进党议员全部徛出来。要选中正艋舺的民进党议员，全部拢陪伊在扫街。咱可看到两边的迄款国民党甲民进党的议员是无共款的迄款态度甲表示。所以咱会当看到讲，即场的迄款罢免案内底，尤其是迄个提案人的部分，其实伊的主张若无讲遐尼正确的时候，因为伊原本是讲林昶佐哇空中保台这个部分是袂使，是设计的。所以咱看到是，其实这两党内底空中保台一直是咱台湾上主要的民意，但是伊用这个方法要甲去罢免，讲伊讲啥物拢伫选区内底找袂到伊，甚至于讲伊无帮艋舺来讲话，其实。咱咧看是讲，因为中正艋舺是咱台北嘛，这市中心的所在，其实这是一个足重要的所在。到底是啥物议题，是对这区的选民来讲是这种上重要。但是咱嘛是爱看到，即个 Freddy 虽然就讲有通过，但是迄款票嘛无讲开了足水的部分，这嘛是民进党也是即款无党籍的部分，因拢爱去思考的一个所在。是，李老师若是照这个趋势来看吼。用罢免这款的战法，未来不管是民主进步党还是中国国民党，敢阁会使用？是，确实啦，因为吼，自从这个2016年，我个蔡英文第一届执政以后吼，因为民进党迄当阵甲
这个罢免案的这个门槛哦降低嘛，是降低变讲大家推这个罢免案哦，变讲足较简单，变较简单，是，所以大家变讲有点食髓知味，吼变食髓知味，因为虽然讲啦。足侪这个民进党朋友就讲啊，你这国民党哦，其实拢是种报复性咧报复的啦，报复的罢免啦。问题我必须安尼讲啦，你迄当初迄当初对韩国瑜提这个罢免案，敢毋是报复？我必须安尼讲，因为当初迄所谓这个罢韩四君子，伊根本就是点咧一开始，韩国瑜拄啊上任开始，照你讲是无应该。就是讲，你就任1年以后，这样去推罢免案嘛？问题，因是大先开始的，伊就开始咧动，输掉咧开始咧动作啊嘛。哦，所以不管安怎啦，我是感觉讲后摆吼，对这个罢免案的这个使用吼，其实不管是蓝的还是绿的吼，其实拢会愈来愈小心，因为大家看到这个罢免案的这个结果吼，其实民众对这个罢免案的这个投入的这个程度吼，其实是愈来愈低啦。是，其实是愈来愈低，因为大家看来讲，你拍来，我拍过来，其实对台湾的民主政治来讲，还是对台湾的社会安定来讲，其实拢无帮助。其实拢无帮助。所以我是感觉讲后摆，当然啦，大家拢希望讲这届。林昶佐的这个罢免案嘛是上尾一届，是，我是感觉讲短期内确实无，应该是无其他这个政治人物吼，会去当做这个罢免的对象啦。是，而且年底阁要选举，选举了，其实大家都开始咧准备2024的总统大选了嘛。是，所以这个中间其实大家无迄个时间，嘛无迄个动能。是，吼，会阁去推这个罢免案啦。是，嘿，我是安尼看。观众朋友，那安尼讲，这个罢免的法定这个规定，敢有需要修改？有正面甲负面的讲法吼。正面有赞成的，讲罢免撇免这个政党恶斗吼，也是讲到亲像王浩宇议员迄摆的罢免议员甲立委罢免法定爱无共。不过，这个负面的讲法就是讲25%吼，这是民进党摕到执政权以后来修改啊，袂当安尼反起反倒啦。执行长你安怎看咧？是，我想第一个部分应该是先卖，咱较理性，卖讲啥物啊？你即个选书吼，你无歹叫，搁要来改。我看到有一寡哪样会安尼讲，我感觉毋对啦。坦白讲，迄条件拢共款，后摆就是你用找麻烦啦。所以咱应该较理性来讲，到底这有合理无？啊，但是咱应该讲一个历史啦。过去咱咧讲，不管公投还是罢免，拢是双2-1门槛，也就是爱咱一半这选民啊，咱若以公投啦，全国性来讲，咱差不多要1900多万人是有效，所以爱其中900多万人出来。啊，佫有900多万人同意，我著咧讲算就讲蔡英文嘛无甲遮尔侪票，啊，若两党拢安尼想，根本就免公投，伫国会也过啊。所以咱毋则讲以前是假，毋则讲即个咱讲鸟笼公投、鸟笼罢免。所以当初第9届，大家感觉讲这袂使，咱应该做一寡修正。其实头先咱的罢免无讲到一个人叫黄国昌，伊是当初修正嘛是希望降低第一个向摕来做开刀的部分，当然迄阵也无过。所以即摆就变成咱的为难啦。原本咱的目的，我必须要讲，以民间团体感觉讲，这是咱民间团体一个咱讲到非蓝绿的民间团体，咱的工具。是。坦白讲，就算公投，你看即届就算无过，藻礁咱有人讲算笑讲，全世界上捌藻礁的国民就是台湾。大家拢会使讲啊，有诶无诶藻礁，以前都想捌听过藻礁，所以有时咱做这议案有伊诶目的伫咧，当然对政党来讲就是输甲赢尔，无中央迄个机会啊，甲扩大啊，甲做教育的这目的。所以原本民间团体当然是希望咱握有这个工具来做使用，但是可惜的是，即马蓝绿该做两大党啦，该做一个所谓的政治的工具。为什么安尼讲呢？你基本上两大党拢有30%左右，咱若以顶一届这不分区的选票，拢有30%。什么意思？
我若要摕这个工具来做去整对方，我一定有基本盘啊。要讲起来，你若要咱坦白讲啦吼，民进党我做无介好，我爱来检讨。但是民进党除了咱讲到这个韩国瑜这代志以外，伊是无去甲你找你的议员来开刀哦。无我相信，我高雄台南，我凊彩要甲你罢免，有啥物困难？迄着你的道德的问题。所以我讲这韩国瑜确实是毋是恶霸？这我想有无共的讨论。但是伊有一个较无共款的部分是，迄阵啊，伊罢免伊的票超过支持的票，这大家较无话讲。因为咱过去感觉讲，我单表为11万票选调，你啥物7万票就甲我引导。所以我感觉这是咱讲的，咱有啥咧看这个代志，有啥看另外一个数字是讲，韩国有迄届，大家我必须要讲，有一个人拍现看讲加载罢免的票悬过，伊若迄阵啊无悬过，我感觉共款，咱对这议题嘛会讲这是恶霸，所以我讲这是台湾伫遮咱感觉民主侵华的过程啦，确实这会使来讨论，但是咱希望毋是迄种咱讲到，那这过程当中佫变成咱这个国民两党做一个所谓的针对他政敌的，然后选出了不甘愿。我感觉咱民众嘛爱有能力来思考这个问题。另外一个是爱注意未来有一个修法会过无，就是不在籍投票、异地投票啦。其实咱头咧讲若投票愈偌多，就外地的人会礼拜，这可能是台湾地方派的未来的挑战啦，就是讲。地方派的就是希望讲，你徛我边哦，甲我服务我看得到。少年囡仔拢伫外口咧做事啦，无人咧注意这，我着看你的合约，看你的表演，看有团体有一寡资料，我看你平常时的这做人做代志做得好无？未来咱有修法通过这个异地投票的部分对足侪选举拢会影响。比如讲原住民嘛共款，原住民的选举敢若咧选总统共款，你足侪即个足好的少年囡仔，但是选袂掉，为什么？地方内底拢是地方的派的，地方部落即寡问题。那未来开放这不在籍投票，我感觉对台湾政治的选举会改变。这甲公投其实嘛有一寡关系啦，就讲公投并不并，咱之前我像这波嘛有讨论，然后嘛讲，那一旦有不在籍投票，公投分开好不好？所以我感台湾的政治的问题足侪代志的。我毋知讲，咱即马蓝绿，我感觉拢爱有较有责任的为台湾民主侵华。其实即寡讨论未来拢爱阁继续。是，咱讲到即个公投吼，到即马罢免案，国民党输2斗啊吼，这敢会造成一个一枝摇百枝动的即款的效果？李教授，这确实啦，因为对国民党来讲吼，为公投甲即届这补选甲罢免拢输吼，确实对不管是内部。也是对伊甲对社会吼的大众咧，即个对话的时阵，确实产生足侪影响。因为上主要是讲，即个主是刷来，伊要安怎做？当然，大家拢知影，为着年底的选举，大家开始要做准备。问题你即马要提名的人，敢有法度会去互大多数的人去接受？这就要开始思考。因为你即马大家都看嘛，除了地方以外，大家主要是看讲你这个人候选人会用互阮接受无？而且是中间选民来讲，因为你若互阮接受，你较少年无要紧，阮互你机会，因为大家拢安尼想啦，少年无要紧，大家互你机会。问题你若选的人唔对，这开始就较麻烦，当然这不只是对国民党来讲，民进党嘛是同款。因为民进党，我有发觉到一个现象，就是讲，民进党慢慢啦，因为慢慢伊占咧足侪所在吼，伊慢慢咧，伊嘛是因为长期执政，还是讲长期担任这个地方的民意代表，所以慢慢啦，伊嘛有一个所谓在地派系化的这个现象。万一伊慢慢啊，讲歹听咧，来慢慢啊变。免讲，甲即种国民党进前，大家咧骂迄种乌金同款，那慢慢恶化时阵咧。这大家嘛是要去思考的啦。是，拢着爱面对啊。吴教授，你安怎看？是，咱看到吼，咱即几场选举来，大概有2个主角，一个是反共产党，另外一个就是反乌金。即个反乌金的部分，其实咱看到吼，过去人民众一直讲，要做一个好市长，其实。
新北市侯友宜，啊，甲这个台中市迄款卢秀燕是一个模范。为什么讲模范？你甲问伊什么问题，伊就讲市政优先。 啥物物件伊拢袂表态，但是伫选举上尾一暗的时阵，卢秀燕徛出来了后去挺另款伊个严宽恒的部分，所以你看到讲伊即个迄款市政优先即个部分的迄款新主牌啊已经无去啊，所以无去的时阵就废去啊，因为咱看到讲。 过去来讲，其实咱刷来年底要选举，不管是国民党也好，民进党也好，其实迄初选拢会非常的激烈。啊，激烈的时阵，咱就来看到，亲像咱二班顶头迄款，到底吼，你比如主席有法度控制这迄款好的迄款名单，啊，甲好的迄款候选人来推荐互咱的迄款选民来讲，咱看到国民党刷来，你就看到一个足危险的所在，就是。 主席控制袂掉的时阵，伊就法度推出好的人选，所以这个部分会愈来愈危险。是。多谢三位来宾，观众朋友，咱明仔载欢迎继续收看。